你知道为什么法拉利的车头要做的那么长吗？因为它前面要放一整个 V12的发动机。那你又知道为什么小米预期的车头也要做的那么长吗？因为它要把它的车头做的跟法拉利的车头一样长。不是，我是真的好尴尬。我刚刚躺在车里面睡觉，结果我睡了之后，我出不去了。就我的手机，我解锁解不了，然后我一出去吧，我就直接社死。给你们看一下啊，手机系统怎么按都解锁不了。就我现在启动不了，他说没有钥匙，然后我现在出去。完了吧，我老尴尬了，就是他怎么样才能关呀？在线求助。哎天哪，我真服了。然后完了就双闪，不知道为啥关也关不掉，就它关不掉，这是为什么？哎，去上班了，我马上要迟到了，就停这吧，自助停车。你们听说了吗？网上最近出了一首歌不过我劝你最好还是别听因为据说听了这首歌的人都有可能会被起诉。你不相信？那你听听看。投技术搞污染，我的产品就新时代，搞自研不可能，搞自研我开心，你听我跟你吹，买我车让你飞，快不快？250，信不信？瞬间停，车在前面跑，混在后面追，只要速度够快，前面人车为你而让开，先交钱后造车，我是你们绝二哥。先说好不退款，出了事后自己管。你说你开车快，一不小心上了绿化带，先别急，找块布盖起来，先藏住自己是自己我很忙很憔悴，再找我麻烦我就叫上我的防务队。技术部53个人，法务部7000多人，听我一句劝，不行就不要告了，越告名声越臭。最近网上的舆论闹得很大，法务又倾巢出动，所有的问题全是车主，全是网友的，你们车企就一点问题都没有吗？全同行抹黑，股票为啥子下跌，销量为啥子下滑，翻了车4个轮子4个方向，啥子意思嘛？你把法务部工资那些钱拿来好好造车不行吗？好好治疗一下你汽车崴脚那个事情，好好升级一下底盘，毕竟好歹也是20多万的车子，你们好歹把它造得像个样子嘛。你们把省下来的钱全部用在法务部上，有啥子用嘛？工业垃圾才靠律师函续命你见过丰田、大众这些车企天天发律师函吗？而某些新势力的这个车企法务部比客服还要忙，今天起诉自媒体，明天恐吓车主，就连同名的这个狗都要告，路过的狗都要挨2份律师函。这种车你买回去就等着被 PUA 吧。吹续航呢，他说秒特斯拉；吹自驾呢，他说秒华为。实际上路上趴窝，还要告你损害了这个商业荣誉。抖音上你要是去搜一下什么车企法务排名，法务越凶的坑就越深。要我说靠这个法务不能堵住你的嘴，这个车企车间里面肯定有漏油的，律师函还续命的，工业垃圾白送咱也不开。比1分钱硬币还薄的笔记本，我靠，这他妈一定是黑科技！我靠，外星人都做不出来的东西。最后你告诉我再竖起来，我去，娟儿，把你的语文老师叫上给我，真是非常高级的修辞手法，我得去学一下。我靠！我当时看发布会，小米全系标配超强钢，我觉得这个安全是最大的豪华，直接我就下单了。我现在是同事说让你要看小字，我点开这个小字一看，小米超强钢指材质项目名称，我真傻了，哥们儿，我订单下过了呀，我都已经下订单了，你现在跟我说它是个名称，它不是真正的超强钢，这就是小米的营销吗？我真的是醉了。某车企又填补汽车工业140年空白了再次把小字字眼推上了新高度。这回隆重推出的是超强钢，怎么样？听着就很厉害，是不是？那么这个超强的钢是强在什么地方呢？
熟悉这家企业的都知道，那必须得看小字儿啊。果然，人家在小字儿里面写得清清楚楚，这个超强钢指的是材质项目名称。你别管这钢到底是强是弱，我名字就叫超强钢。这就像你别管鱼翅炒饭里有没有鱼翅，我炒饭的师傅就叫鱼翅，咋的了？要求调好了。就是因为它这个电吸门嘛，它这个电吸门你看啊，它轻轻关它自己吸不上，对不对？那我要用力关，那跟我平时关门有什么区别呢？是吧？然后我今天我从外面这里我手就这样子关门，然后不小心夹到了之后呢，然后它这个电吸门呢就用力的挤，把我手挤成这样子了。然后不是我想黑它，但是我的手是真的好痛啊。小米欧丑就是个垃圾，安全带插不进去了，想着别的地方都能坏，安全带从来没想过能坏。问一下大家，你们的电车空调打开之后也会出现这种情况吗？上车的时候发现脚垫上面有水珠，我就好奇这哪来的水珠，然后往上看，我就看到了上面全都是水。我去，遥遥领先到这个程度了吗？这个功能必须给它磕个大头啊！来看视频，原地起跳，甚至可以连续起跳3次。哇哦！这个功能可以说是你这有，别人确实没有。比如说是你掉坑里了，然后自己就跳出来了。这车要是给我开上，后面按喇叭，哎，我就不走，我给你跳3下，弄啥事儿呢？姐走了。你车放久了全是土，然后出来一看，上车跳3下，抖一抖没土了。有肾结石的，你等红灯的时候在那儿跳啊跳啊跳的给这个石头真惨。不是我黑小米，我12年米粉。他说来的时候可能说这门不平，我理解，咱调了，调完也没咋调好，这边有点低，这边有点高。但是这冰箱门这块是怎么回事？哎，这不一边平啊？这个门高，这个门低。大家测试一下，从200公里干到0的瞬间刹停。哇，这个稳定感真的太出色了！不瞬间，你知道多长时间吗？0.36秒。200公里瞬间刹停，就是200公里0.36秒刹停，只有一个结果，就是全村吃席。F1 赛车200公里刹到0，最短的时间1.9秒，0.36秒这个刹车时长还不如 F1 的1/5。这个状态下，就驾驶员受到这个冲击能力达到10081牛米。相当于1.1吨的东西重物压到你身上，什么概念你知道？安全带对人体还有一个相对的重力8400多牛，什么概念？就是人体没办法承受的，基本上能做到这种减速状态的都得出席。什么叫自研？他压根就没有测试过，如果他测试过，这个驾驶员还在生化2000牛顿就得爬起来。我有一点点洁癖，就是上车以后看到屏幕上有灰或者指纹就特别不舒服，特别想擦。但是直接擦呢又很容易误触。小米书气呢做了一个特别有趣的功能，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小爱同学在，打开屏幕清洁模式。好的，现在可以清洁屏幕了。这样大家看到了吗？我的屏幕呢暂时关闭了触控的功能，就可以很舒服的擦了。我们给它喷点，然后用我们的擦玻璃的布。哇，这样擦完以后特别舒服，特别的干净。有强迫症的同学学会这个功能了吗？小米书气底盘的终结者，来看一下这个小米书气底盘根本没有传统的底盘结构，电池就是底盘，座椅就在电池上，
这个就是小米的 CTB 一体化电池技术。据雷总介绍，这项技术可以提升整车强度，你们觉得怎么样？拖车1500公里导电维修高压动力电池包已经可以行驶了。我只想着开着道上路数，从来没想着走着道上路数。我操！我替我一个朋友问一下啊，就是说，当然那个人不是我，大家不要误会啊，我是帮我朋友问一问，我帮我朋友问一问。小心夹手。嘿，完了，卡了。小心夹手。我靠，关不起来了。真丑，是真的丑。小米玉器的人骨，光环人骨真丑。光呢？环呢？塑料的还是？哎，真丑。看看小米手机系统有多垃圾，用了12年小米手机，越来越失望。每个米黑可能曾经都是米粉，各位米粉睁大眼睛看好，用事实说话。手机温度高达47摄氏度。谁说的？啊？咋了？小米14 Ultra 现在手机设备温度过高，相机都打不开了。不好了，看，卡死！看看多少度？你手机还有温度显示吗？我手机疯了呀！47.5。小米会发烧了。在哪里哦？我儿子在哪呢？烫死了手机，破手机！作为12年米粉，下个手机绝对不用小米了。